离开大阪往南开，一路沿着海岸线，风很干净。途中停了一下，看到海边有一家小咖啡厅。其实旅行有时候不只是去看风景，有时只想点一杯咖啡，让时间慢下来，感受它经过的样子。こんにちは。ドミニカ一つ。落日了，现在变橙色了。我们今天没有赶上那个圆月岛哦的那个落日。落日，对，那旅行就是这样哈。是的，经常不是特别圆满，哎，你们不圆满才圆满嘛，真的是。はい。あ、もうじゃあ今働いてる。働いてます。今日は休み。あ、お休み。